我是一只奶牛，此次下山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给大家带来快乐。别问我是谁，人们都称我为奶牛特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奶牛特工白帅帅。看到我后面这个飞机没？没有错，今天呢继续给大家玩这个空投。在这之前呢，给大家做过这个用飞机空投飞机，也做过呢用飞机空投坦克。当然今天呢我们就准备玩一个奇葩的，那我们今天就准备给大家用飞机空投个军舰。此时此刻呀，很多观众们就有点疑问了，说老白呀，你这个飞机它虽然大，但是再怎么说那也是军舰呐，在海里的东西，虽然你这个飞机足够大，但是它能装进去吗？但是大家别着急，接下来呢，我把我的军舰给大家召唤出来，当当，看到没？这个就是我的军舰。此时此刻，很多观众朋友们有点蒙圈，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示范一下，不要看它小，但是它麻雀虽小，它五脏俱全。它呢拥有这个和军舰一样的这个外形，只不过呢就是小了一点。而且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后面呢，它还有一个这个迷你的这个小炮，它也是可以攻击的哟，看到没？它也是可以发射这个炮弹的，所以说呢，它完全可以当这个军舰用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它拉到我们的飞机上。今天呢，就准备给大家空投军舰了。我太难了。等会儿啊，观众们，由于这个船呢，它确实在这个陆地上有些不适应，所以说呢，这个给它拉来拉去的，怎么感觉它有点要飘啊！哎呀，来了！但是这个军舰呢，看起来确实有点小，但是这都不重要。咱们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，看到没？在这里它依然是可以开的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需要干什么呢？我们需要在它的这个后面安装一个这个火箭推进器。因为什么呢？由于这个船吧，它在陆地上是毫无动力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需要用这个推进器。一会儿呢，在飞行的时候，让这个推进器推动我们的这个小军舰，然后给它推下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装机完毕，我们准备出发。1 hour later。好，我们先上后面看一下我们的军舰。完了，观众朋友，我们这个军舰爆炸了。我说实话的，由于我们刚才这个起飞过猛，所以说呢，导致它的这个应该是跟我们的飞机有所碰撞，然后呢爆炸了。好，接下来那我们回去重装一个。2 hours later。好的，经过我的这个研究，我发现呢，由于我们的这个小军舰呢太小，把它放到这个机舱里呢，无论你怎么放，它都会有一些不安分。所以说呢，我就准备的干嘛呢？我就不给它往机舱里放了，我给它吊起来，起来。大哥。天空是蔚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。刚才呢，我准备把它吊到飞机翅膀上，但是呢，它还是非常不安分，所以我直接索性我就给它放到飞机最上面了。我们给它室外空投。来，我，咣！这回我看你往哪儿跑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固定好，在上面呢，让它把它用绳子固定好，它应该就不会乱跑了。特别是前面我们要多固定几根，把它牢牢的抓住。这回我觉得能行了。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接下来我们准备第二次起飞。这个跑道有点短哦。由于可能我们的这个小军舰呢，它太脆弱了，稍有这个震荡呢，就会把它弄爆。所以呢，接下来我们换一个战术，我们就不用这种空投飞机把它空投了，我们直接用直升机，不可以吗？对不对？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直接召唤了一个这个直升运输机，这回我把它吊到这个直升运输机的后面，我看你怎么跑，我看你怎么炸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先用绳子把它牵引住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上飞机，准备把它直接用直升机吊起来。起飞！这回就很不错嘛，这回。我看到没，观众朋友们，走了。我们就在后面用这个直升机牵着它走。我觉得就非常好。
哇，它怎么感觉就跟个小玩具似的？好，接下来，哎，等会儿这空投是投了，等会儿我们的小船再崩到这里了，等会儿我这一下飞机崩没了。啊，我的船呢？完了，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的船已经落入了水中，它已经船不起来了。看来呢，我们这个设想呢还是有一些问题，因为确实这个小船呢，它太脆弱了。行吧，观众朋友们，那我们本期节目咱们就录到这里，我是你们的奶牛特工。